听一下这台车的声音，就这个哒哒哒的声音。昨天给它换了一个轮子上的轴承，还是有这个声音。今天把这个电动车这个电机这边拆掉，看一下是电机还是齿轮的问题。电机看来是没有什么问题。现在把这个差速包给它拆开，看一下这个差速包里边的齿轮是不是有问题。现在把这个车翻过来，把这个车的这个差速包给拆掉，看一下。拆这个差速包非常的费劲，需要把这个两边的这个后桥上的桥管都要拆掉。现在拆掉了一边桥管，现在另一边桥管这个螺丝也要把它给拆掉。拆掉之后，这个差速包就拿掉了。这个差速包拿掉以后，现在把这个差速包打开看一下里边的齿轮是不是有问题。这上面到处都是油泥，给它清理一下，螺丝孔都堵上了。现在把这个差速包的螺丝全部把它拆掉看一下里边这个齿轮。好，现在螺丝已经全部拆掉了，把这个差速包打开，看到里边的齿轮油几乎是不太多了。看一下里边齿轮是没有问题，检查里边齿轮没有问题，怀疑就是这个边挡这个来回滑动的这个东西上面磨损的有这个印。现在用这个角磨机把这个上面打滑的这个印给它打磨一下。这个差速包里边的齿轮是没有问题的，这个里边轴承也没有问题，都检查过了。现在给这个差速包装回去，看一下这个问题有没有解决。现在给这个差速包螺丝给它打紧，我们现在把它给装回车上，还是把这个螺丝都上紧。现在把这个后桥的这边的桥管给它装回去，还是这几个螺丝给它上紧，把这个电机也给它装回去。现在全部都装好了，现在把车子给翻过来，去试一下这个问题。问题好像是已经解决了，只是噪音好像比原来大了一点，应该加点油就可以了。